高雄，这咱局这啊，一直拢甲咱交代。所以你知影伊即摆吼比咱较紧张呢。我虽然是候选人哦，伊煞比我较紧张。哦，一两礼拜吼，几工无看到我来叫伊，讲你有认真咧选无？啊，你迄区会有开关票无？吼，甲阮吼对工吼真正吼半暝拢困袂去，所以我要甲这压力吼分互阮的调理长，啊分互咱的林主委，啊分互大家，啊毋是讲为着私心啦，真少是为着台局，为着台湾啦。吼，咱试看卖一届吼，完全执政好毋好啦？哦，无咱台湾人那遮逼政，从来没有完全执政过呢。我甲大家报告哦。超过57项，咱会当做一代志。第一项，咱吼党产就会当签安尼，因为迄毋是修改宪法，迄是政党法就会当改。国民党即马摕遐党产啊，吼，咱逐工伤空伤芳啊，无公平竞争。啊，咱吼拢野手拢野输伊，啊拢出在伊安尼比。但是只要咱立法院过半，院长、副院长换咱做，我甲你保证，第一个会期就提案通过，甲国民党的党产。你2000块在哪里就该签起来，好不好？好。真正安尼就真正欢喜啊！以后选举看伊无党产要安怎选，叫因的党公职干部较认真的，来甲民进党公平竞争，勤政爱民，安尼才会当当选。莫讲平常时拢无看到人，啊选举用买票安尼吼，迄袂使。吼啊，当然不只是清党产这种政治性的话题尔尔呢。你看中油，陈局市长讲啊，恁吼大概。生鸡卵无放鸡屎一大堆，旧牛甲你气爆，只是不过叫你总公司前来高雄安尼尔尔，歪就是歪呢，歪就是歪。等我来报告，只要明年咱中央执政，国会过半，我嘛甲你保证，2026年还未到过圣诞节就对啦。哦，2016年12月25号以前，中油公司的总公司一定迁到我们高雄市，无伊要安怎？迄拢咱管的嘛，对不对？中央政府嘛咱的，国会咱嘛赢，互咱高雄人爽一届好唔好？好，无咱高雄人真正大家拢有做的啦，有做的。所以呢，不止安尼啊，即马吼国家有成立分配，大概分配拢分村的才互咱南部啦。大概好的建设要报告拢放伫北部啦。以后咱蔡英文已经有宣誓啊，啊伊即马讲拢足依赖咱的陈局市长，所以真正我有信心，吼，甲咱的高雄经济救起来。所以讲到遮尔大叫，总是要转来咱的选区啦吼。啊，阮即马有9个候选人伫拼嘛，吼，啊，甲大家报告，咱吼4年前天林伫选的时阵吼，咱迄阵吼，因为咱即8里是足热的，但是林雅区迄边吼有足侪足难的所在。啊，以前伫选的时阵吼，我甲邱毅选，我是53%，迄个时阵议员加起来才43%尔。啊，陈局市长我50%拄超过，吼，迄阵佫足艰苦，拄绿化啦。但是经过4年大家共同合作的经验哦，去年哦，陈局市长，我先讲议员，咱法律的议员吼，你知影摕几趴？伫咱的前金新兴林啊，前镇8里吼，咱摕到55%的选票呢，比天林顶届摒区的佫较悬啊！哦，因成长12%起来。啊，陈局市长佫较厉害，伊伫前金新兴林啊，甲这个前镇8里摕65%的选票。所以我甲大家报告，啊天林家己咧选，咱本来是领头羊的吼，咱先冲头前。经过4年的拍拼，结果咱竟然比顶届53%较少，甚至比议员这道55%较少。安尼我家己就爱拍卡车。啊，我以后吼去甲其他的立委咧比拼，人就该笑，笑讲啊恁即区哦票摕遮少，要共做啥物建设啊？你就对啊吼。啊，我即摆搁做迄个蔡英文的中国事务部的主任，等于做伊的党务主管嘛吼，以及主管。所以伊嘛甲我开讲吼，啊我即道票若搁比你较少吼，啊甲你拍卡层安尼就对吼。所以拜托大家，难得有机会，全台湾的立委有这2个人做蔡英文的干部尔呢，就是我甲段宜康做伊的兼任的迄个党务主管。啊，伊是不分区较无压力的，我这是区域的吼。所以拜托咱地内里的乡亲。互天林一个气力好不好？就是讲吼，咱9个人嘛伫拼呢，拼成绩大个，互咱拼头名个。未来我保证，地内里前镇区、林雅前景新兴，咱的市中心的黄金地段，爱啥物建设，我保证叫总统指派行政院长，叫部长落来，甲咱画押，甲咱建设啦，安尼好不好？我就摕着咱的接票的成绩单，甲主席报告。咱完成任务，搁摕到足好的分数，你一定要甲咱报答，啊，甲咱疼惜，甲咱支持，
哦，这实力原则啦，对不对吼？啊，所以呢，伫遮啊，借着今日的时间，真正家己拜托，搁剩4个半月，吼啊，进前的选举有较冷啦吼，因为有较悬殊啊，所以大家就较无关心。但进入到最后阶段，拜托大家，蔡主席一天超过20个行程，吼啊，咱做立委的嘛，唔通吼。来闹开，吼啊！我都可能啊，咱地内里是前年8日内底上热的所在呢，吼啊！咱开出一个好的成绩单，吼啊！我绝对未来就摕着地内里吼，赵荣耀里长3字吼，交你当叫市长面头前吼，讲哦129里这里票写上水，安尼好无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这第一名的立委吼，啊你甲看，4年前的时阵，咱的乡亲时代。当然咱也无天然老去，但是这边爱更较辛苦。拄则咱听讲过，咱立法委员，咱要拼过半。高雄市的教室，咱的市长的时吼，实在是原来吼足辛苦的。教室要拼服务人，要拼千里达，即摆担任咱的蔡英文的主任委员，所以全国主任委员是咱的2300万的人口数，安担任主任委员，这大足重大。足太大的，所以咱的市长甲承担起来，吼，这点会拜托乡亲时代，啊，咱对来你的天然对你这么照顾的是，所以票起来一定爱水甲袂求水的，啊，勇甲袂褪色，安尼好唔好啊？哦，这就重要，我歹势，袂记你讲，迄就是咱的文浩兄吼，甲你着你有交代我一项工课，迄项工课吼有算有一个足大的进度，我一定爱交代一下。咱的中正高工的吼，迄篮球场甲迄个网球场吼，毋是讲吼市政府告诉台糖讲爱海地互伊嘛，啊，所以咱有一大块空地就会变做去互伊摕转去买互建商去起厝安尼啦。啊，但是安尼实在对咱来讲太无公平吼，咱遮过去承担遮尔大国营事业的污染，啊，好不容易有一个所在遮尔大的空地，我头拄仔吼去迄个咱的福国里啊。伊嘛上艰苦，因连啥物空地都无就对啊！啊，好不容易有这个空地，但是已经准备死去啊呢，因为咱告诉啊，你知道？所以伊吼台糖就上强制执行，就要甲咱退转去。但是呢，我有去甲市长吼，我招赖瑞龙去甲市长吼请命啦。我甲市长讲，这是重大社会公益事件，这个代志足关键的，袂当用司法简单，也是讲啥物行政安尼吼，公务人员凊彩做决定。这做重大的政治决定，你知影市长这吼真正互人尊敬的一个忠者就是安尼。伊马上下令教育局，马上下令咱的法制局，吼答应讲咱的市政府马上把迄个所在变更叫做公园用地。你看你要安怎卖？公园用地啦，歹互你凊彩卖就对。第二个呢，阮吼会当甲你租，甚至要甲你买。但是你即摆开一个天价，吼，讲要10几亿，讲要偌济要啊咱做，咱吼光是处理行政程序就解脱。伊即摆宣誓就是讲，市政府只有一个目标，只有一个主张，就是没有替代方案，全地保留。哦，这是市政府唯一的立场。咱台明年啊，咱动算了后，即摆台糖拢无要插小咱啊，吼，歹叫就对啊。话咱之前的时阵，叫台糖来遮。甲咱讲好听话，叫台糖来到家，象征1块钱租给我们，象征1块钱租给我们，还给我们气包区应该有的公道。所以你家甲大家报告这个好消息，本来已经吼这边奥子啊，这边吼无好嘢，但是在市长的支持之下，我跟赖月龙我们有争取到全地保留作为我们唯一的选择。好，阿美你记请了，再来贴贴盖管，谢谢。这个事件吼，伫顶个月。我甲里长，咱的赵天明，啊，甲副市长、甲局长，拢有伫遐开记者招待会。这就是吼，男女吼，这实在是做不公平啦，政府重罚轻难啦。今仔日是啦，原来这件时阵啦，台糖的我就甲你讨啦，我甲你讲，今仔日是台北，咱的健保的时阵，马英九总统马英九，当时毋是告诉，我因为是输啊。但是一先刚好陪咱台湾人民一家人来健保，乡亲时代，这用这个司法的迫害吼，实在是足恶质的。所以乡亲时代这种的司法吼，咱能看袂落。所以咱的市长，这下先这立法委员，立法委员是咧管中央的，管这下先中央，所以就咱这立委，啊配合市长来甲伊修理，
啊要甲收利息啊，一招尔，用咱乡亲时代这个选票，若甲变过来，来转互民进党的，若过半呢，我相信吼，不管伊是家己遮个台糖的地，不管伊是下时阵吼，咱的是中北天南的，这条线咱拢甲套转来，这条线甲你欠太久啊，这条线欠到咱的台湾民族有出啦，所以爱完全执政。 完全执政，咱来去摆卡执政的，安尼完全无效。总统都有过，但是立法院咱无过，完全无效。所以向时就天理咧甲讲一个，甲大家拜托，伫这点的时阵，咱咱的正月11日选票，咱一定要出来投。一个人爱投3票，政党票、民进党的票，啊，咱的立法委员，哦，啊，这总统的，一个投3票，这多重要吼。 啊，过来，咱的后书记吼，后边来个大家欢迎泡泡姐来，哦，多谢后边，谢谢啊，后书记，咱坐来，咱坐来。所以，咱两个拄好平洗掉的啦，拄好亲同啦，亲上加亲啦。啊，洗掉的为洗掉为什么人？啊，掉你丢咧选你丢，天人嘛一定一拍一块来陪行陪走走。啊，要啊，其他你天人咧选立委啊，当然。 伊敢有整齐嘞，但是要爱甲笑者，爱甲加者，对毋对？拍鼓啊，欢迎咱的调理长来赶紧来，多谢，谢谢。调理委吼，啊，咱的，阮的胡哥，阮的林理事长，阮的林党的吼，各位乡亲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咱4年来吼，拢看会到的吼，咱支持这个绝对无毋对的啦，吼。 第一名的，佮兼足优质的，伊讲出来拢有面的，拢有学问的，啊拢替咱地方建设的吼，你拢大家拢看会到的。咱这第8天车场吼，规矩也改会啊吼，伊大咱这推动这要起一个立体停车场啦，要叫市政府咱征收去吼，啊，佮咱这中正高港这大型的运动，拢伫咱这乡亲时代，拢咱这个。 社区咧运动的啊，伊咱收伊要创啊，啊咱无得，咱就互伊污染甲咱这身体都拢咧歹啊，咱无运动一下哪会好？吼，对毋对？啊，所以讲4年来吼，咱支持咱第一名的立委吼，咱即届搁爱更加搁较热烈，搁票搁较票较水。咱即年当然经费是黄啊袂歹，毋过即届吼爱搁开学搁较水的，立委、总统拢也开学水，安尼好无？ 哦，感谢大家乡亲时代吼，10几年来疼惜爱护啦吼，啊感谢啊咱反正吼电视媒体你也看吼，咱的立委吼，你也看伊咧讲吼，也是咧问政吼，你就知影讲吼，真正咱支持这个立委是大家拢，胡哥讲迄个目睭金叫伊食点心啦吼，吼啊这国家大事后摆拢爱少年的来出头啦，这拢阮老啊，阮嘛是老，阮六十吧，阮胡哥60啊，这迄个40通花啊，当用当钱，互去拼，吼，台湾拼国际，安尼讲大家讲好无啊？哦，感谢大家乡亲时代哈，谢谢。多谢吼，咱两个洗掉的都收补啦。 啊，当然先一名学女2名的啦吼，啊当然选立委甲选立委，这是中央级的，啊天然已经一步一开的，啊今仔日先伫中头，大家这么无闲，甲大家交叉着真歹势，啊第一次吼拜托天时段，咱就1票赵天麟，吼啊1票蔡英文，安尼有无？啊赵天麟1票，啊蔡英文1票，乡亲时段下叫，安尼有无？啊画者好无？来，咱后日点解填这画者？赵天麟。 大家拢老师呢，我你就知动算啦，大家拢老师这边，多谢啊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百病顺风啦啊，谢谢多谢。哎，你说刮大啊，一工做侪场的，129。其实按这道这个风台所造成的这个台北水质影响，就知影讲，其实伫台北啊这个景城内底，中央政府的所在地的市民，就当理解水质是对生活偌尔重要。那高雄其实呢，这个水质的歹啊，甲艰苦已经足侪冬啊。当然，阮这个地方政府拍拼足侪，水质嘛改善足侪。
但要到真正呢，这个上好的水准啊，佫有一段距离啊，所以呢，咱应该佫找各种的方式啊，互这个咱的市民朋友啊，啉到吼，真正佫较好高品质的水。啊，我们知影做这有走找足侪方式啊，天然的、人工的各种方式，我认为中央政府都应该考虑，吼啊，认真研究，吼好还要更好，吼啊，所以呢，就着这道风台所造成的灾难啊，深深体会这个问题的重要性啊，咱继续来加油。